排骨藕汤、孝感米酒、武汉豆皮、四季美汤包、田横起户汤粉、德华楼包子、蔡林记热干面、和记老福庆河粉面。9月20日，走进湖北经济学院非遗食堂，50余种楚菜非遗美食香气扑鼻，吸引师生排队选购。湖北经济学院非遗食堂由湖北经济学院楚菜现代产业学院联合湖北知名老字号餐饮企业共同打造，于今年9月开学季投入使用，现有8个窗口开放。记者20日在非遗食堂看到黑瓦灰墙的装饰尽显古香古色，前厅后厨的布置方便师生直观感受美食制作过程。食堂一侧墙壁上数块展示屏依次排开，介绍楚菜非遗美食起源、特色、发展历程及制作技艺。因为我们这老字号呢，它或多或少的都有几十年甚至上百年，像我们中华老字号它有500年以上的历史，那么这些历史文化的东西不是挂在墙上的东西，它要让我们了解我们的这种非遗美食文化，同时呢了解他的前世今生。湖北经济学院楚菜现代产业学院工作人员李佳红介绍，入驻非遗食堂的企业需要是市级以上老字号企业，或者市级以上非物质文化遗产制作技艺传承保护单位。综合考虑企业经营压力和学生消费能力，学校为入驻企业免除1年租金，菜品零售价则普遍低于市场价20%至30%。我们校园里面呢有得天独厚的优势，首先是它有文化氛围，另外我们给了这些老字号啊足够优惠的政策。目前入驻的老字号有四季美、蔡林记、德华楼，还有这个像田横起，还有和记老福庆河等等。我们每一家老字号呢，它都是有非遗技艺传承人的。那么这些老字号呢，除了我们让它入驻我们的高校以后，改变我们师生对于这种美好的物质文化生活的需要以外，未来呢，我们会通过我们的前厅后厨这么一种模式，让这种美食制作技艺啊，在我们广大师生当中呢传习开来。非遗食堂一开放便成为学校热门打卡地，无论是装饰还是味道都让人特别有胃口。该校法学专业大二学生于小玲基本上每天早上都来此吃早餐，他表示品尝美味之余学到不少新知识，比如汤包的地道吃法、豆皮的做法等。首先它装饰的就让我觉得很有胃口啊，然后它就是都是武汉的特色嘛，我觉得挺好的，因为我本身也不是武汉人，能够在校内就是开一些这样的窗口，我觉得是很不错的事情。李佳红透露，非遗食堂占地面积约5000平方米，未来将打造成为楚菜非遗产教融合示范基地，除定期邀请非遗传承人介绍非遗美食、展示非遗技艺、讲述非遗故事外，还将邀请感兴趣的同学来到后厨，近距离感受楚菜非遗小吃制作过程，甚至去动手实践。那未来呢，我们还可以让我们学生通过开展这种校外的劳动课堂或者实践课堂，把这种非遗技艺呢传习起来，这样才能真正体现我们楚菜非遗这个老字号产教融合示范基地它的价值，既体现社会价值又体现经济价值。